不聊了，爸爸有工作，拜拜。不好了，鲨鱼的身体各项指标急速下降，心率也很弱。鲨鱼怎么了？鲨鱼不是，怎么了？啊，鲨鱼怎么了？说实话，怎么回事？下降了，快！抓紧抢救！快，抢救！快！把手机给我，快点！小姐，信号波没作用，一切正常。兄弟怎么下降这么多？血压下降，血压降了，马上起来，电梯来！已经检测不到心率了，心率没有恢复，心率变得越来越少，这个可以不好。我在尝试用信号波引出鲨鱼，正在实施抢救。这样，你那边怎么样？啊，大家快过来！怎么样了？心率正常，一切正常。我这边恢复了，信号波没作用。鲨鱼是不是死了？别胡说八道！不行，引许愿没有作用。出什么问题了？该怎么救啊？正常。鲨鱼吃人了，那怎么主动攻击人了？他，我快看！啊！鲨鱼！什么情况？鲨鱼停止游动就会窒息而死，难道？鲨鱼刚才是在装死？不可能吧？这不可能，这么高的鲨鱼不可能装死。怎么了？快！怎么了？你看啊，怎么了这是？鲨鱼吃人了！啊！你快杀鲨鱼！啊！你们到底对鲨鱼做了什么？这是机密，你没有资格知道。我去！算了，走。奇怪，这上面显示鲨鱼荷尔蒙提高，神经系统异常活跃。这说明了什么？你快说呀！鲨鱼怀孕了。怀孕了？不可能吧？不可能！这只鲨鱼是公的。我知道了。科学。有没有可能，鲨鱼长期被关在这个池子里太压抑了，而变成娘炮了呢？怎么可能啊？开什么玩笑？单细胞繁殖。鲨鱼为什么撞玻璃？所以，你跟他接触最多，怎么控制他？这也是机密，你也没资格知道。这玻璃结实吗？问你结不结实？这是美国进口的防弹玻璃，狙击枪都打不坏。你他妈不是说狙击枪都打不坏吗？
鱼呢？鲨鱼呢？鲨鱼呢？冷静，不要乱叫。别叫，大家别叫。大家别叫，安静，安静。鲨鱼是靠听觉来分辨位置的，现在求求离开水面，快！什么声音啊？冷静，不要动！流氓！大家冷静，小心点！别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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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嘴枪！救命啊！